今天3661世星 KY 又创新高了，给你看一下啊，看清楚，看清楚，创新高了。我们来回在里面上下起手，赚的不亦乐乎。再看另外一档个股叫3533嘉泽，嘉泽又快要创高，这创高我都看到了，重点是它快要成为千金股了。再看下一档6756微风电子，我的妈哟，好厉害哦！我也跟你讲过隐藏版的元宇宙，看到了吧？都给你看了。好，再看6517宝盛光学，这个不用我讲太多了，宝盛光学我已经强调了，在这时候，在这个时候就是最低点，请你不要杀了。你看到没有？看到了，从此就一路上涨到今天。再来还有一些私房菜都在索马影音里面。法律顾问首席分析师特别表示，无论是采用利益关系，本节目不涉及投资参考，投资人是独立判断，只是提供并不是投资风险。法律顾问已经完成公积资金的依靠。